很多人的网络跟现实真的是傻傻分不清，像是有人在 Facebook 开心农场玩爬都这个偷拔菜的游戏，结果在真实的社会上也去拔菜，让老农夫真的气得要直跺脚了。大甲溪畔的农民种植的大片青葱啦，还有马铃薯、高丽菜，连日来都遭人偷摘。有一个82岁的张姓阿嬷说，他所种的高丽菜被快要采收了，竟然是呢被偷摘了1/4。这个老阿嬷气得当场哭出来。还有一个72岁老农夫，他曾经也看到两个骑着双节的这个年轻人偷拔完葱之后呢，就当场的欢呼，然后把这个葱就随便的丢在路边的灌溉沟里头。那么认为说被偷菜应该就是这个时下正夯的开心农场助长的窃盗歪风。那么虽然在葱田里看到立下了这个告示牌说不要来偷采，但是还是没有办法吓阻偷采的行为。